这么可爱的鼠妇，你见过吗？其实它们叫鸭仔鼠妇。今天咱们就给鸭仔打造一个这样的豪华生态缸。鱼缸长宽30，高40厘米。先移出一面玻璃，切割成3面，分别为门槛和大门。接着还要进行防爆加固，安装水泵，并在软管上戳洞，做出滴水效果。野生的鸭仔鼠妇通常生活在潮湿的洞穴中，因此便以这个为出发点，开始构建造景。放石头之前，先在缸底铺设一层泡沫，因为这样做，缸底就会多一层泡沫。软管是为了模拟洞穴的潮湿度，简单来说，就是让洞穴前半部分保持湿润，后半部分相对干燥。使用环氧塑胶将石头固定在一起，待胶水彻底凝固后，去除多余的泡沫，用石头装饰主体结构，巩固洞穴外观。接着用海绵填充后方的缝隙，在水和基质之间形成一个缓冲区，水化一些干苔藓，进一步填充裂缝。至于前面，依然选择用海绵、砾石以及石灰石填充。为了营造一个清新健康的环境，可以在表面撒一层薄薄的竹炭。接下来开始添加基质土，这是用竹炭、椰壳碎片、椰丝土以及营养土混合而成的。添加树根，使外观更加自然。在中间嵌套一些墨丝和石头，以增加质感。接着再把水泵遮住，添加大型植物，营造一片绿色的森林，增添生命气息。当然，最重要的小零食一定不要忘了，撕些干树叶，随机散布在各处，让鸭仔时时刻刻都能找到。放入酱酸果、小体型水螾、苔藓以及碧粒。如此一来，造景便算是完成了，剩下的就是安装门以及添加动物了。弹尾虫，生态系统中的牛马，它们是必不可少的。赶快藏起来吧，鸭仔很快就要来找你们了。好了，小家伙们，快去参观你们的新家吧。看得出来，鸭仔很喜欢探索洞穴，或许除了吃饭，以后它们大部分时间都会在地下度过。客观来讲，这就像养了一缸石头，但不管怎么说，希望它们都能好好的成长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